如果他们兄弟俩在外面玩，要么都抱，要么千万别抱一个。不信你看，先把护甲抱起来，你看把护甲一抱，你看另一只绝对就不走了。啊，他兄弟俩就怪得很。仔胖子，仔胖你回家走。仔胖子，你都多大个人了，走，必须抱两只，你抱一只没用。仔胖子，跟个小孩一样，走不走？小慧子，你先下来吧。咱们再去抱那一只。你怎么跟小孩一样啊？咱们先抱你。咱们再胖抱着，走，弟弟跟着走，灰灰跟着走，灰灰，灰灰跟着走，灰灰，灰灰跟着走，灰灰，灰仔，不走是不是？快走，灰仔，到家给你弄好吃的。灰灰快走。看到没，辉仔，你走不走？没办法，两个要么一都抱着，抱一只，另一只绝对不走。俩兄弟俩不要商量好的还是？最近我压力很大。放下来都没事，放下来他俩都会走。放下来，放下来，你看两兄弟俩就走了，你看。